景圈，每年的这个时节我们都来放河灯了。为什么我想放河灯呢？大哥哥每年都放河灯，我也不知为何，难以说清，总觉得好像忘记了什么事，忘了什么人。若千年的光阴轮回里，是否只为寻觅着你？恍若所有月明圆缺花是阴晴，都只为了你。尘缘似一场花雨，眉目缱绻中枯寂，指尖的瞬息使得你一颗泪滴。浣熊来往了，断魔有一事不可，不如起上一卦。怎么说？我要找人。可以。起卦，请下。可知他去了哪里？在皇宫中。宫中。好吧。在下夏侯景轩，好名段月。草民段云，夏侯少爷，好久没听你调侃我了。啊！段大哥，你怎么听到不想放河灯呢？就是他没来。什么？你的瞳孔，天生如此，只是左眼能看到记忆的幻境。你怎么会知道那些？谢谢你招待我。有机会，霞姑娘可愿意再一同观看星空？前生今生来生，与你相遇在每个梦里，拂袖缓慢天流影，掌心微光谁眼中倒影？回眸不舍离去，此情为你在心上停栖。下一世，断魔定会护得月下周全。事情结束后，我想去更远的地方，我们再一起去思云崖重游一趟吧。离开京城，顺流而下。等这些江湖事了之后，天南地北，我带你去，我都陪你去。